王氏的儿媳有多不好当？小江把熬了好几个通宵做出的绣品呈现在王后面前，本以为会得到些许的夸赞，不料被对方批评的一无是处，还说像是四肢不全的人绣出来的。这刺骨的寒话瞬间让小江心灰意冷。随后王后还告诉小江，想要成为他们的王妃，光得到国王的爱是远远不够的，他得用生命撑起整个国家，否则德不配位只会让他在这如履薄冰。回去后，小江为了获得王后的认可，废寝忘食赶制刺绣，可无论他怎么努力都无法达到预期的效果。就在他累瘫在椅子上昏昏欲睡时，大王妃再次出现，拆掉了他辛苦一晚上的作品。随后大王妃当着小江的面手把手教学，并告诉他不管以后做什么事都要坚信自己比想象中的更加坚强。受到萨王妃的指点后，小江仿佛被打通了任督二脉，一大早就将绣品送到了王后面前。王后看着绣艺精湛的国花惊讶不已，她忽然回想起大王子告诉过她的话，猜测小江可能就是那个能帮王氏找回国印的命定之人，于是让身边的秘书取消了小江所有课程，并决定亲自教他，这让小江开心不已。回去后，老仆人将心机女给姐姐小睡下蛊一事告诉了他，还交代让他自己在王宫万事小心。小江回想起大王妃曾说过的话，要变得坚强勇敢，再回想起心机女之前对她姐妹俩所做的坏事，心里的愤恨变得愈发强烈。恰巧这时心机女又上门找茬，刚想羞辱小江，却不料曾经的软柿子直接站了起来，一把将心机女推倒在地。欧飞，要哄你就哄你，但哄给陈要么用个普通枪的卡。心机女扇了小江一巴掌，就这样两人大庭广众之下直接扭打起来。王后听到动静赶了过来，看到有失礼节的两人，惩罚他们在后花园跪上一晚。小王子担心未婚妻体弱受不住这么重的惩罚，于是向王后求情，可王后却告诉他自己没当场取消两人准王妃的头衔已经算大发慈悲了。小王子见王后不心软，只能强行拿王室继承人的身份施压，气得王后脸都绿了。看着被动的瑟瑟发抖的心上人，小王子快步赶了过来，脱掉身上的外套，当着心机女的面给小江披上。红牙将让你懂你的未尝可以。随后还告诉小江，不管王后如何给他后宫添人，对他来说心里永远只认准小将一位准王妃。这如胶似漆的一幕气得心机女嘴又肿了一圈，舔着脸向小王子讨关心。结果小王子连一个眼神都没施舍他，径直离开了后花园，这让心机女越发气愤，当场恶狠狠地瞪着小江，恨不得将对方生吞活剥。